土耳其投资入籍，多数人只知道买房。但本文写作时还有2条路，一条约50万美元固定资本投资，另一条不看你花多少钱，只看你为50名土耳其公民创造就业。这里藏着一个最容易翻车的点，我放最后讲。为什么值得听完？选错路径，代价是几年时间加上一笔已经砸进去的钱。方向定错，很难回头。先说第一条，固定资本投资入籍，是在土耳其投入约50万美元及以上的固定资本，经工业和技术部确认后，为投资人和家庭申请国籍。关键是那份合规证明。但注意，固定资本不是随便一笔钱，它通常指投入实体经营的资金，比如设备、厂房、生产线或公司资本，而不是金融资产。适合谁很清晰，您本就打算在土耳其做实业、做贸易、做制造，还没有土耳其公司，通常先注册，再规划资本怎么投，顺序反了要返工。第二条更容易被忽略，创造就业入籍，要求为至少50名土耳其公民创造就业，由劳动和社会保障部确认。它没有固定金额门槛，核心是用工规模。怎么证明这50人真的在职？靠社会保障机构 SGK 的参保缴费记录。换句话说，要有正式劳动合同，按月缴社保，工资走银行发放。这对制造业、餐饮连锁、物流和劳动密集型贸易和实际经营天然契合。挑战不是凑人头，而是把用工做成经得起核查的记录。条件呢？除了投资达标和合规证明，主申请人还要持有效护照，无刑事与安全方面的不利记录，并通过审查。家人能一起吗？可以，配偶和18岁以下未婚子女可一并申请，一次达标通常覆盖一个核心家庭，成年子女另行评估。文件一般包括投资合规证明、公司与资本文件、护照、无犯罪记录证明，以及经认证翻译的中方文件，以递交时的规定为准。那跟买房、存款、基金比，哪个更值？把本文写作时的门槛摆在一起看。固定资本投资约50万美元，工业和技术部核实，创造就业至少50名员工，劳动和社会保障部加 SGK 核实。买房约40万美元。存款和基金份额都是约50万美元，三者都需持有约3年，金额都是约数。差别就一句话，钱去了哪里？买房、存款、基金进的是资产。这2条实业路径，钱进的是真实经营，要接受持续核查。护照本身指什么？主要是免签落地签的便利。实业投资者尤其看重，本文写作时，土耳其是美国12条约国之一，公民可申请美国12投资者签证。但要如实说明，12不是移民签证，也不等于绿卡，它要求在美国有真实活跃的企业投资，并经美国使领馆审批，没有机构能保证审批结果。关心华侨生联考的家庭注意，它与外籍身份相关，但条件严格，孩子需具备相应国籍或居住状态，家长要满足居住时长，别当成捷径。流程大致是：完成公司设立与资本投入，取得工业和技术部的合规证明，办理居留许可，再提交入籍申请，由主管机关审批，先达标再申请。时间呢？本文写作时通常需要数月，取决于文件完整度与背景审查。我们不承诺任何具体天数，审批时间由主管机构掌握。回到开头那个坑，最容易翻车的不是申请那天，而是拿到确认之后，核查更实、更持续。创造就业若大幅裁员或社保不实，固定资本若资金没真正进入经营，凭证与实际不符，都可能受阻。3条建议：先规划再投入，公司架构、税务、社保和入籍条件一起设计，所有条件以申请当时的最新法规为准，保留真实可核查的记录。提醒中国籍的朋友，
土耳其承认多重国籍，但中国不承认双重国籍。取得外国国籍可能被视为自动丧失中国国籍，牵涉户籍、社保与继承，入籍前认真评估。没有哪条路绝对更好，关键看目标。关注我，少走弯路，更多内容在主页。我们是伊斯坦布尔的独立跨境顾问，全中文团队，端到端陪同，关键节点中文书面汇报。